咋说呢？你自己一个人活的能为别人活吗？那不可能的。管他别人嘴里咋说的，做好自己就行了，管他怎么说，不论那些。好了，你看这给我气的不行。这回咱哥真伤了嫂子的心了。兄弟们，河南这几天高温了，都热的喘不过来气儿。早今年我就要给俺妈搁那堂屋里装个空调，她非不要装。今年我想着百万大的给她装一个吧，这样老的小的也不受罪搁家。俺爹天天说我说的不疼他不疼他，他说我这个小苗漏风，给他装一个吧，没啥。咱就还叫俺哥出一半钱不？咱自己也买了完了。走吧，来看看装到多大了。好。哎呦，跟俺能力鱼那强。掉的，专门给你掉的，给你那个鲫鱼豆腐汤喝。咦，我这个嘴真是个嘴。啊。就是强的很。我想给他妈装个空调来，我等会儿就看看去。这年后都要给他装一个，他不愿意叫装，还嫌他。不叫他出钱了，还嫌怎么样？这事不要你问了，到时候我又买一个完了。不要你问，俺嫂子呢？谁知道那孩子不要问。标准人生气了，标准你又喝酒了多哥？没啊。你吹过去。你今儿咋还没过来嘞？没啊，没喝。你有逼的很了。老头子，俺姐，妈。不热不？不热，不热你开空调，开风扇呢？对，来了吧。好点不？对，好点。这不热，你风扇开了咋？你给关上还省电。刚才几个小孩在这我也开的，我哪开的？我哪能用着？我这给你装个空调吧，这屋里热，你年轻的闷。你装啥空调？这冬暖夏凉的这屋，又不是楼上，用着。再不说也不沉。咋不沉的呀？不沉。你看这年了，我说装，你不要装，你装了以后你可少受点罪。小孩到时候家来搁这屋里可能凉快。你看看，那说那这小孩，受罪的，比俺那岁数大的前面那大娘，人家都没有空调，都没有啥，连个热水器都没有，人都咋过的？你看你，又是这不好那不好，一早你都在这长那大的，还得哥也没热死呢。哎，你说的对，俺给你装空调吧。不要，没有我装一个不愿意买，装一个自己买。你看，你天说我不疼，你还说我漏风。你有句话俺就心里就灵了。你就说你挣用钱的时候挣年的难管，你有点资，这就头往长头的头发。买个空调能值多少钱？反正多少钱也不能让你买。哥，咱吃完饭之后去看看你。看俺买不愿意，不能叫你掏钱。你这个年的这个时候。妈，我跟你说，你别说我小时候没搁这热死，我感觉这妈真的喘不过来气。不知道刘姨么呀？俺给你帮上大忙，俺不能拖你后腿。俺跟俺嫂子生气来着。不知道。哪生气来？说啥气？没听你哥说。没说。等到你听人说的时候，人都和我娃了还，我就看看你们啥，俺十有八九烂哥就听呀，你俺都管你呗。这个俺哥吧还好喝点酒，烧了还不买账。然后这小狗对着茅坑发誓说再也不吃屎了，不喝又喝了。俺嫂子吧这个人哪都好，都是有的时候一根筋，他一气他憋几天他也过不来。我看看呀，个人有个人脾气，我看能给他添，我给他添两句话，看他俩能 K 起来不回来。你问咋回事？越打就越打人来，是吧？哟，给俺穿的准。哎，你今天咋没回老家？你妈不让你去，你胡扯了，我不愿意去。那明明我问你，你去你不去，啊，真是的。啥来？这里面有个小猪。啊？我问你个事啊，你爸跟你妈有吵架吗？因为啥？我不知道因为。感觉变大了。啊？感觉就变大。这里面有两个小猪。你猜是小弟弟还是小妹妹？啊，小妹妹。为什么你只喜欢小妹妹？啊？喜欢小妹妹。可是猪觉得是个小弟弟。我感觉是小妹妹。没啥，你看俺嫂子怪讲究嘞，又穿睡又换人衣裳。他喝酒你不能抓住扫脸哄啊！你给自己生气，上别人有用吗？那这气都憋到自己身上了，让酒一点也没解掉。就是喝多的时候睡着，扫脸呼，完呼了觉的他也不知道。
有气儿别往自己身上撒，知道不？你拿出来这口气儿就得治脚，这得下回不喝了，这得要本事嘞。那不是没有那个本事吗？你看，妈的去哭。哇，不要两口子给多过日子，生点气是不可避免的，不能死的生气。那女的好多毛病都是气出来的，都是给自己过不去的事。世界上最笨的人就是一生气往自己身上揽，是自己过不去。那就是没有本事。你要有本事还能骑吗？肯定不能骑。你看人家搁家，给你还弄的鱼来，给你煮着来着，人家回家吃鱼来。别气了，你还说着说让他去哭去来。嫂子啊，那个俺哥知道你平常喜欢吃鱼，然后呢又专门给你钓了鱼，搁家给你做着来。是，哥一说过年了还。完，给他个面子。就是的。不行的话，到时候咱到地方咱坐着他打。过来，恁爸跟恁妈生气，恁像谁？妈妈。后来恁爹来了会锤他，啊！因为呢，你要不要给我树立个好榜样？赶明儿我给你长大以后就跟你学，天天没事就喝酒，啊！我跟你说，嫂子，他现在喝比妹儿好多了，现在都说的都全的，都不像妹儿的似的天天喝了。给他点机会，叫他慢慢戒。一下子都戒完也不现实，偶尔的喝一回也能接受。有点是小不然的，别往心里去。本身女的心眼就小，男的吵把事没有事了，女的都搁到个心里了。我也没事，我啥人都没有，没事。那你今天咋不回家？我哪天不回家？回家了。嫂子，咱的网友、咱的粉丝都说了，嫂子漂亮，然后呢一笑才漂亮了。人家都说高美丽过比好嫂子说的。对。有个好哥不如个好嫂子，完了别生气了。哎，好不好做好自己头了呗，反正咋说呢？一人难趁百人意，做好自己都行了。你说的对。你自己再能拿，那别人也说你不好是不？你看俺嫂子，我跟你说，哪个都好，就是生气的时候过来的慢。我呢，你看我平时感觉呱呱的脾气怪好，怪不好，有的时候感觉脾气可大。我生完气，我过去那一会儿就好了。完了，没气了。走吧，嫂子，都回家吃鱼。没事，我一会儿带他再去打篮球去。都回家吃鱼都。回家。俺刚吃过中午饭。恁都吃过饭了？我都吃过鱼了。我的娘嘞，恁吃饭得早。这个事儿咱说开，然后咱不自气。没事，做好自己就行了。别人再怎么说，那是别人的事。随他咋说，他想咋说咋说，是不？做好自己就行了。咋说呢？你自己一个人活着能为别人而活吗？那不可能的。管他别人嘴里咋说的，做好自己就行了。管他怎么说，不论那些。好了，你看这回气的不行。这回咱哥真伤了嫂子的心了。别气了，回来送女儿打球，打完球以后回到家。哎，美丽在家吗？别气了，气的给气去。啥的呀？啊，二哥。主贵，恁的宝贝媳妇我没给你哄好哈，你自己犯了错，你自己哄你自己承担吧。啥事过一天就好了。一天可会安慰自己了该。过一天就好了，一天不好，2天可能就好了。不能叫他窝一肚子气儿，是谁的错，谁就先低头。哎，我吃了。知道吃好不长料。哎，晚上道个正事，道个歉。让那人也生气。那你为啥他天天惹俺妈生气？我啥时候惹你妈生气？那能是惹咱妈生气吗？那都是咱妈自己找事儿。对。是吧？是的。完了，两口子没有不生气的，别气时间长。